Hello，大家好，我是 WC。在这影片，我要分享的是海底电缆设计、安装、维修还有环境影响，这是第111页。那它从第110页下面3.3.3.1过压这里开始讲。那它这里讲到海底电缆，它在一般的维运或者在测试底下，有可能会遇到几次这种不同的电压形状会发生。那功率电压的功率频率的过压或者过载发生的时候，很可能是怎么讲？其中一个相位对地的这个电缆故障，那一直到这故障被排除，那取决于说系统它接地的方法啦。那这个在绝缘电缆上面，在其他健康的相位上面，它的绝缘系统上面的这个过压有可能是3倍于它额定的相位对地电压。那它的过压虽然时间不会很长，但是有可能导致于说你绝缘啊老化，甚至被击穿，就老化的特别严重或者被击穿。那其他的这个过压有可能是说好你在维运的时候出现异常，比如说你连接不正常的这个发电或者是负载平衡，那特别是说这个海底电缆用来接到一个远端被隔离的负载或者发电机上面，然后把它接到这个岸上的电网。那详细的系统分析就能够去厘清说好，在每个案子里面它的这个遇到的过压的怎么讲发生的原因，然后就能够提出它保护的方法。那呃，因为过压电压过高啦，跟老化它中间的关联就是有很强的关联。那这样子就要避免说你在这个电缆在维运的大部分时间内你不能用最高的电压去怎么讲去维运。就是说，比如说这电缆设计是假设36000，那你不能90%的时间都用36000，他说这是不好的。那电压脉冲有时候会那个幅度会很大，可是它的时间是很短的，通常就只有几个毫秒而已。那因为在传输系统里面它有可能是会发生，通常就是说它是在做切换作业，或者是说有大气里面有闪电。那这个电压的峰值的期间大概就是毫秒啦、微秒左右。那在这个脉冲电压发生的时候，它绝缘上面的这个电压强度可以透过公式3.6算出来。那幸运的是说好，啊、绝缘子的绝缘的材质，它的介电子强度在脉冲电压底下是比一般在这个功率频率电压底下的强度来得强。那测试标准有建议说，它有这个闪电脉冲的测试 LIWL，它的测试的电压准位跟切换的时候脉冲测试 SIWL 它的电压准位。那表3.17里面就有列出来说好这个交流海底电缆它例行的这个测试电压准位，然后它最后把它整理在表5.5里面。那3.3.3.2是测试不是设计的准则。那许多的科学还有研究的这些文献里面其实都有提供说好不同的这个材质还有测试环境底下它介电子的强度的值，但是他们并没有提供说设计的准则。那除了实验室的这些研究结果以外电力业者他们的经验跟他们的这个安全政策影响我们对于海
海底电缆它设计上面介电子的这个东西的安全系数啊的选择有很大的影响。那国家跟跨国的这种标准单位啊，还有电力的这些业者，还有每一个电缆制造商，他们其实都有他们自己的看法啦，因为他们不同的单位对于这个安全系数的看法，还有设计的要求有不同的看法。那海底电缆其实只占如果你把电缆看成说是同一类的话，陆上电缆跟海底电缆看成同一类的话，海底电缆只是占少数，所以大部分的这个标准啊，其实都是给陆上的这个地下电缆用的。那海底电缆，关于海底电缆的这个标准就很少。那美国的这个工业标准 AEIC 的 CS9-06啊。它就有列出来说好，它怎么讲？最大的这个电压的数值，还有它相对应的这个绝缘材质的厚度，这个在表3.16里面有。那欧洲的这个国际电器的这个怎么讲？应该委员会吧 ，IEC， 它是没有建议一个。怎么讲？没有建议说这个绝缘的厚度要多厚，针对某个电压、某个高压的这个电缆，它的厚度要多厚？但是它有要求说测试的这个程序，针对于说它的功率、频率，还有它的这个脉冲承受的这个测试啊，它有要求。那电缆的设计。就是说，如果你通过相关的这个类别测试的话，那你这个电缆的设计就被核可了。这是在第5章里面有讲。那发电的这些业者啊，他们会有他们自己设计的标准。那德国的话是 TSO 的话，它是说好，它有一个共同标准，要求说绝缘的厚度1000等一下。11万伏 K， 就是110 kV 的跨连结 PE 电缆，它是要求要18毫米的厚度。那大部分的制造商其实都能够做出来的是能够做到15毫米，承受相同的电压，他们能够做到15毫米。那中电压的这种电缆啊，就是小于等于36000伏特的，它的绝缘厚度是4到8毫米。那最大的这个设计的怎么讲？在绝缘上面最大设计的这个电压是，不是电压，压力啦，是介于，对了，是电压没错，是介于2到4个千伏特每毫米。那现代的跨连结 PE 的这种绝缘啊，它会有比较高的。怎么讲？强度，它被击穿的强度会是比较高的啦。但是啊，比较薄的绝缘，它怎么讲？比较薄的绝缘层，让这个绝缘对于怎么讲？因为制造的时候它会有一些不规则。那不规则它会使它变得比较敏感，就对了啦。好，这个是第111页的分享，谢谢，拜拜。